咱礼拜时间已经要到啊，请预备心来朝见咱的上帝，请走我。诗篇136篇第1到第3节，恁着感谢耶和华，因为伊是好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在。恁着感谢迄个上帝的上帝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在。恁着感谢万主的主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在伫底。俺即马来吟圣诗。来吟圣诗84首，请会众起立来吟全首。这是请游员起来用书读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。信上帝，咱们的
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地比拉多任内受苦，顶十字架死埋葬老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上天，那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。伊要对伊仔来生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共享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启用即马是伫个29篇第1051页。我来起，恁来念。行为无通指责，生活尊有律法的人。即款人真有福气，听叹上主的教示。少年人着安怎互生活纯洁？生活纯洁。要遵行上主你的话。上主啊，我要专心寻求你，求你互我无偏离你的概念。我将你的话藏伫心内，才要犯罪得罪你。求你开我的目睭，互我看出你律法的奇妙。我的心悲伤，都要碎去，到要碎去。求你照你的应允，互我恢复元气。求你互我无行虚假的道路。求你是阮教示我你的律法。求你互我无意爱虚假。照你的话赐我活命。伫患难中，我得到安慰。对你的应允，我得到活命。我受管教，对我有利益，互我通学习你的规律。我若无是意爱你的律法，早就老人中灭亡。我实在是真意爱你的律法。规日哪念哪想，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你的话一个解说，就发出光。连戆直的人嘛袂了解。你的公义煞到永远，你的律法真实。咱三甲来祈祷。上主啊，我感谢你，我要唱歌颂颂你的名。愿早起时保养你的慈爱，下昏时保养你的信实。尊灵慈悲的上帝啊，阮若有犯罪离开主的道路，亲像迷路的羊。阮过去亲像伤失家己的记录，放纵家己的情欲，应该爱伊做的无去做，无应该爱做的颠倒去做，心情软弱，无力通行好。主啊，请你怜悯阮这个可怜的罪人，认罪的人求你赦免，痛悔的人求你接纳，因为这是你带领阮的主耶稣基督对世间人所应允的。主啊，恳求你时常施落你的大恩，赦免一切反悔归向你的人。恳求你伫这个忧伤痛苦的人的心肝内，成就你所应允的救恩，赦免一切的罪，带领阮的主耶稣基督，洗清阮良心上的罪恶，永远保守阮，互阮有圣洁的生活，通得到对你来的平安喜乐。愿欢喜时常跟对你，奉侍你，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教会写是安来，
安来报告第一点，本会本周日会在第2场礼拜颁发2025年第1学期信用培育奖励金，受奖的名单伫咧第8页，请家己看。第2点，全人更新营敬请全体同工参加3月11日星期3暗时8点的祈祷会，地点伫咧福堂。会后嘛，请留步参加会前说明会。第3点，下主日3月19日是总会所定的男性奉献主日。该院差派孙宝林牧师前来讲道请安，敬请乡者预备心为升学教育奉献期待着。第4点，本会定3月20日星期日第2场的礼拜举行学长差派主日，当天第2场、第3场的礼拜联合聚会，第4场的礼拜照常聚会，学堂进行转播。正请区长伫咧3月10星期日进前，将学长的名单交去办公室。第5点，本会定于4月11甲12日，拜六到星期六到星期日举办2026年野外礼拜。安会当自由选择要参加1日游还是2日游。那地点要去台东。1日游的费用每一个人是1375块。3月以下无用餐、无占车位的是600块。教会的会友每人补助300块。合作社的社员每人阁会补助300块。若是2日游，每一人的费用有分4人房甲2人房。4人房的费用是一个人4500块，2人房的费用是4950块。3月以下无占车位的、无用餐的，一个人是1000块。教会费用每人补助600块，合作社的社员每一个人补助600块。以上的费用包含车资、门票、保险、午餐、暗顿。若报名到3月20日星期日，若是要坐公车的，请做伙报名。第6点，本会2026年上半年度的总备课程会伫咧3月27星期5举办。费用甲书籍费会上课的时阵爱交。欢迎伤者伫咧3月20日进前使用 QR code 报名参加。第7点，本会定于4月25、6月76、6月13、6月20、6月27星期六，下早的8点50到12点举办领袖密集班。地点伫咧福堂，费用是1000块，有包含5届的午餐。讲师是总裁林牧师，请伫咧4月7日星期日前使用 QR code 来报名参加。第8点，2026年本会受难周及复活节的纪念庆祝活动如下，敬请详细参加期待着。3月29星期日，下早9点到下晡5点，关会活动主题是祝老会我关会救人。地点伫咧教会1楼的广场，请关会者载恁的身份证去排队关会。关会者会当得到1份精美的礼物。第2点
3月29星期日的下晡3点，搁北区联合圣餐礼拜，地点伫个敬拜中心。第3点，3月30到4月初2的星期1到星期4暗时的8点，受难酒的基督会，地点伫个福堂。第4点，4月初3星期5暗时8点，受难日特别礼拜，地点伫个主堂。第5点，4月初5星期日下早6点，无惊教会联合朝阳礼拜，地点伫个敬拜中心。为着要统计参加人数，请伫个3月22星期日进前到2楼柜台签名。有登记要坐车的长辈，请下早当天的下早5点40，伫个教会要集合。来报告具体的消息。第1点。上年圣歌队上林牧区真爱人关怀社会有报名参加上林旅游的兄弟，3月初1的星期1下早，伫个6点50由昌教会集合，7点要准时出发。第2点。儿童牧区本主日暗时7点要举办有肯某才艺成果发表会，地点伫个主堂，欢迎兄姐做伙来观赏及加油。第3点，英曲组伫个3月21星期六、3月28星期六下早的9点到12点举办音控课程学习班。地点伫个敬拜中心2楼的控台。第4点，互助社员团体保险1年保险费是2420块。伫个3月10号星期2进前接受办理，若过期就无受理。第2点，租客贷款专案例如联系。伫个零拍，即日起伫社会每学期的租发贷款也都额满，就停止受理。欢迎就读本国的政府立案的公司里的社员。第3月12星期4到3月16星期1，专职人员放假。暂停办公，不便基础请见谅。告该消息，请欧牧师。留下这大平安。咱有登记，今日下晡1点要去参加咱本会出身的柯文祥牧师的退休感恩礼拜兄弟，请咱1点与教会集合坐车。第2。咱的周报内底有业这个奖学金的奉献地，咱伫第2场的礼拜中，要为着这囡仔来发奖励金。毋望咱的兄弟通过咱的奉献，咱鼓励咱的兄弟来正做这囡仔伫学业、伫信仰中间的帮衬。以上。这是咱来领受。上帝话，伫个以弗所书第4章的13到16节。我来读，恁来看。得到将证人的信，以及是上帝的囝来合一。到成一个完全的人，到得到基督的充满来长成伫迄般，要互咱无过做囡仔，互伫样教士的丰饶去标流，中得良的规格其满片，伫
教互人查庙的法术，是为伫仁爱讲义讲话真实，互咱伫万项见大。到迄个做头者，就是基督。对伫因全身结合联络，就是对百节的相互相接应。照伫体解轮的运动，直到身躯愈长大，伫仁爱家己起做。来，俄勒请上年圣歌队来俄勒。讲道，咱即马要请王牧师来讲道。今仔的题目是伫真理中长成。各位兄弟大平安。咱即次会当休困者。
咱的即次是第一届就任了的事会，我相信伊真认真来准备吼。虽然真无熟，咱嘛是有愿甲鼓励吼。咱拍拍来鼓励一下哈。一回生，二回熟啦吼。迄想着我当时咧读新南医派去教会实习咧讲道的时阵，嘛是真紧张吼，总是慢慢渐渐会长成吼。今日咱会用经文中间伫真理中伫真理中长成。我相信咱每一个兄弟咧饲过囝，咧饲囝过程中间咸酸苦甜，咱拢去担着。特别囡仔咧破病时，咱咧做爸母会烦恼。但是你看到囡仔若恢复健康的时阵，迄做爸母的心头的烦恼重担就放下。你来看囡仔出世吼，真古锥。但是你若咧饲伊的过程中间，我讲过，什物滋味你拢担过。但你看囡仔咧细汉一粒仔囝，真古锥。等你甲饲几冬了，伊慢慢长大，这囡仔敢若愈来愈捌代志，咱就看到，饲这囝有是未来的。所以咱常常讲，囡仔是国家的未来主人翁。所以当咱看到有一个成长的目标，会当互咱有一个气力往头前来迈进。所以当咱看到某一个成果的时阵，咱会感觉真安慰。亲像阮囡仔上阮伊来到阮兜的时阵，9个月，伊说当咧学爬，佫袂晓讲话，总是咱看到。迄个穿的衫，你看迄衫迄 T 恤吼，迄衫比人较大领行了真古锥。总是你看伊即马读国小1年的时阵，无共款呢，变成是小帅哥啊。所以你看着讲，以前的幼稚的过程中间的辛苦，那种价值。另外咱若要伫各方面的成长、长成，咱一定要有目标，咱一定要为着这目标来付出代价。当你看到某一部分，无论你的人命也好你的信用也好还是你的小组人数也好你有咧长成，你会感觉哇，有希望。今日咱看到。以有所书这部册是保罗先生伫受关押的时，伊写的批信，互有所教会。虽然伊伫关押中间，总是伊无得到失望，伊愿对伫正教会伊付出伊的疼心甲勉励，来毋望教会信徒会当信用来长成。今日。咱若过元宵节，一年嘛呾过结束，即当嘛呾要开始。毋望咱伫未来即当中间，咱互咱伫真理方面、伫信仰方面、伫智慧方面，咱会拢长成。毋望咱所设定的目标会当达到，互咱讲感谢主，咱会有长成。所以伫信仰中间，咱一定要有为着咱。个人也好，小组也好，牧区也好，若去教会也好，咱有一个目标。所以咱陈牧师拢每年拢有一个教会目标，迄就是安是一个勉励一个方向。毋望咱教会兄弟姊妹，同时一齐为着迄目标来迈进，为着要得到上帝所欢喜。所以咱知影，伊有所这城市。是罗马帝国亚细亚省的一个真要紧的一个省份。有啥物要紧呢？因为伊有所这城市住伫一个真要紧的港口中，所以这港口伊有所这港口这个所在呢，是东西贸易一个真要紧的所在。比如讲，咱的高雄港，
是咱所有的南部海港中间真要紧的商业港口，真侪进口的，真侪要出口的，拢对高雄港进出。所以伊有所这个城市嘛是当时真要紧一个繁华的海港。纵使咱知繁华的海港当中带来是啥物？带来是人口的增加，带来是啥物？多元族群的增加。那多元的族群包含啥物？伊原本的信仰，那带过来这个城市内底。所以伊有所这个城市是一个多元宗教的所在。其中有一个庙是世界7大奇迹，叫阿提米女神。阿提米女神这个神庙真宏伟，起了真大，真大间所以咱看到整个城市，无论经济也好、宗教也好、文化也好，拢甲宗教拢结连做伙。所以这个城市伫这个环境中间带来多元宗教。当然，对于伊有所教会信徒来讲，嘛是真做一个真冲击的所在。为什么？因为当时我讲过，当时有道神宗教，当时有神秘宗教，甚至有希腊哲学，各种的价值观混杂做伙，对于教会信徒的观念，真做真大的冲击。所以保罗先生于随往伫这个家牢中间，同关家，总是伊通过批信中间，你甲伊有所教的信徒讲，提醒因，恁的信仰袂当停留伫初信的阶段，你若伫真理中间不断忠信。所以咱看到伊有所书第4章，就是咱今日经文的一部分中间，第4章中，保罗先生你讲到教会是基督的身体，上帝伫教会中间有设立什么？使徒、先知、传福音的牧师甲教师。这顶份的这份中间要创为着要装备圣徒，互信徒伫信仰中间会当忠信。所以另外这，咱来看中间伊有所书第4章13节讲，直到咱智人伫信。以及捌上帝囝来合一，到成做一个完全的人，得到基督的充满来忠诚迄般。所以咱对13节中间，咱知影，这段经文来讲，基督徒你信仰目标，毋是甲做一个得救的人尔，你要做一个亲像基督的人。什么叫亲像基督的人？毋是指外貌亲像基督，咱伫生命的行达。讲话做人，爱亲像基督同款。安尼代表啥？代表咱信主了，咱袂当停留伫原地，咱爱有进步成长的空间。迄个目标是啥物？亲像基督。所以下这，咱的生命中间，咱信主了，咱爱不断的忠信，哪亲像基督？甲你隔壁讲，咱做伙努力来亲像基督的生命，预备来。咱做伙努力来亲像基督的生命，所以下这当咱有基督的生命时，代表咱有属天的思想。总是属天的思想，就是讲到几个阶段的成长的目标甲阶段。第一个是啥物？我讲过，信仰袂当停留伫起初，真侪人信主了，拢停留在起初的阶段。可能你真好奇，牧师你信仰起初是啥物阶段？祈祷求平安，只有困难才相信上帝。代表啥？平常时你甲上帝似有似无，安尼哪要有哪要无？离上帝足远，你的生活中间敢无上帝这个规个区块参与伫你的生命甲生活内底，只有困难的时阵，才会想着上帝。再来初信，听着初信的，就是对圣经无捌，来信仰无忠信。所以对这顶悬，咱头讲的几个方面，咱就知影，
初信的人，伊的祈祷的焦点拢是啥？拢是想到伊家己尔。平常时啊，伊甲上帝关系，像我头讲过，哪远哪无咧。啊，拄着困难呢，讲上帝啊，我真拄着困难，求你听我祈祷，你帮助我。有影，上帝是愿意听人祈祷的主。总是咱毋是平常时无代志无找上帝，也无甲上帝亲近，也无咧读圣经。拄着困难的时阵，拢上帝你帮助我。啊，这像啥物念知？亲像迄个上帝，亲像你的信仰的阿拉丁神灯啊！啊，你知阿拉丁神灯是安怎？有球的时阵啊，甲迄个湖啊，抹坏啊，啊，阿拉丁神灯，请你出来哦！哦，迄一个神就对迄湖内底走出来。主人啊，你甲我讲，你请问你有啥物代志？啊，我特别创啊，好，是准明啊，就迄个神呢，就帮伊完成伊的目标。对吧？这，咱袂当把咱的上帝当做迄个阿拉丁神灯共款。平常时啊，敢若甲伊无关系，敢有需要的时阵，啊，可以找求上帝，安尼是一个初信的阶段。伊要甲上帝养成迄亲密的关系，啊，再来初信的阶段是安怎？平常时啊，无养成读圣经的习惯，直到咱对圣经啊真清楚。所以，伊甲上帝的关系，伊甲基督的关系，敢若真远，真无了解圣经，甚至哦，你问讲，新旧约啊，比如讲以弗所书一对，以弗所书是旧约还是新约？掠无啦，毋知伊对，这就是初信的。所以，咱看到，为人洗礼几十担、数十担，但伊的信用，像我头讲这个经营，一点啊都不增长。安尼是真可笑，所以保罗现在甲咱讲，咱的信用应该像生命共款不断的成长。像婴仔出世了，伊需要啥？伊需要的是换尿珠啊，伊需要是啥？食呢？伊有需要时，伊用口来表达伊的需要。等伊慢慢长成了，会想要讲话。讲话时啦，拢会发单音啊，毋知你讲啥。就是伊就是要尝试，要讲话。等囡仔会讲话了，会想要爬起来行，就换壁换椅想要徛起来。所以了这咱看到，有时咱看到囡仔你想要行时阵，大人手牵的，伊安尼行路安尼摇摇摆摆安尼行的，安尼骹有时行一半骹个稳落，代表啥？伊行路佫袂稳，伊迄行路袂稳中间，伊着努力伫成长的过程中间，踏出伊人生的成功的第一步。当囡仔愈来愈大汉时阵，会送来幼稚园，幼稚园老师会甲教要教迄个尿布改掉，无下尿珠啊，然后会教囡仔规矩，会教囡仔啥物数字，甚至会教囡仔注音符号。对吧？这囡仔伫迄老师的教导中间，渐渐学会啊，伊的心智、伊的智能嘛，渐渐长大成熟。然后这以咱的信仰生命中间，当咱信主，当咱洗礼了，咱袂当互咱的信仰停留伫原地所在，初始的阶段。咱要互咱的信仰愈来愈长大。阿门。所以第二，明白基督是你忠诚的核心。不如讲明白，伊毋是讲知识的明白，伊那是讲生命的明白。什么叫知识明白？圣经耶和华上帝伊创造万物，这个知识。生命明白是啥物？你甲上帝有迄亲密的沟通，你读上帝话中间，你有对上帝话中间明白上帝人主，明白上帝人民。你渐渐明白了，你按照上帝价值对人中间有仁慈、有疼心，这就是你的忠诚的生命。所以，
咱知影明白耶稣基督的生命地质，就是咱进步的开始。哎，你问讲，牧师啊，耶稣生命地质什么？第一，耶稣生命充满着怜悯。甲你隔壁讲，耶稣的生命充满怜悯，预备来。咱会看新约，以新约马太福音书第9章，你讲圣经讲，伊看见遐个众人就可怜伊，因为伊困苦四散，亲像羊无牧者。所以咱知影，对这经文中间，耶稣看了群众，毋是看见一群的人尔，伊是看见这群人内心需要，这就是基督的心动。所以咱看到耶稣看到一群人，有时会看一群人中的什么？青梅，耶稣医治青梅。有时耶稣看到一群人中间有迄个得到太哥病，耶稣医治伊。有时耶稣会拄到什么？有互鬼附身的，耶稣甲伊赶鬼。所以咱看到耶稣毋是离罪人远。耶稣是离人愈来愈近，所以咱看到耶稣是毋是离开罪人，乃是亲近罪人。第二，怜悯迷失的人。伊路加福音书第15章咧讲到，伊讲用一个比喻，讲有一个雇羊的放下99只羊去超找迷失的一只。圣经嘛讲有一个妇人人。失了一箍，伊就为了迄失了一箍，来点灯来摒扫厝内来找迄个失了一箍。当伊找到迄失了一箍，邀请厝边隔壁来三个斗欢喜。圣经安尼讲，已经找到啊，就组织伊的朋友厝边讲，就教我欢喜，因为我所失了的银仔已经找到啊。咱看到，伊龙主的回头故事，这个细汉囝，伊败了伊老爸予伊所有财产，总是这个细汉囝伊重新倒来老爸面前的时阵，这老爸无条件完全来接纳这个细汉囝。耶稣用这一比喻咧讲啥物？拢显出耶稣的心。去超找迄失踪的人，亲像咱教会，你做幸福小组，咱就是安那通过幸福小组，去超找失落的人。当咱咧要明白耶稣基督的信仰，互咱成长的核心第3种，就是学习伊的生命。属灵的生命，终极的目的。要亲像基督的生命同款，亲像腓立比书第2章咧讲，你着有基督的心，你着有基督耶稣的心做心，用耶稣基督的心做心。啊，你问讲牧师，啊，用耶稣基督的心做心是什么心？是知心啊？什么心？毋是啦，毋是知心啦。耶稣基督的心做心有几个特点？第一，谦卑的生命。耶稣虽然是上帝囝，但伊甘愿为着咱人来多加肉体，食这人的样式。伊愿意谦卑来为着伊的门徒洗脚。约翰福音书13章讲，这是真正伟大的服侍。用耶稣的心做心，第2项是啥？顺服的生命。耶稣伊顺服天父旨意，他面对世界牺牲，伊犹原伫克西马尼讲啊，毋是照我所爱，是照你所爱。所以咱看到用耶稣基督的心做心，第2项就是顺服的生命。咱看到耶稣一生，伊无犯罪，伊活出圣洁、公义、真理。信徒也受伊呼召，要活出这种的生命。所以咱伫上帝真理中间，咱得到上帝优势，
互咱愈来愈捌基督，互咱若捌基督，互咱活出来，互咱行出来，互咱讲出来，要亲像基督同款。阿门。所以，当你行出来、讲出来，要亲像基督同款，你就满有基督的身量。所以，基督的身量就是代表基督徒的生命成熟度。所以，使徒保罗对满有基督的身量做一个解说，讲信徒的生命应该愈来愈亲像耶稣，就是耶稣什么？心内愈来愈柔软，对人会听愈来愈宽阔，啊，对上帝的信心愈来愈稳固，对家己的生命愈追求愈圣洁的生命。阿门。所以了解，要亲像基督的心最深，就是我爱甲我讲这三项。所以圣经内底，保罗先生用迄批信中间勉励以弗所教会讲，以弗所书第4章第14节，咱做来读以弗所书第4章第14节，咱做来读，请要互咱无过做囡仔，互咱逐样教示的，拢摇带漂流，中着人的诡计甲瞒骗，致到互人邪谬的法术。伊这14节的关，你甲人提醒讲啊，信仰呢，你若无成熟，你容易互人影响。所以保罗先生你提醒咱无伫信仰中间无去做囡仔。袂讲毋对啊！耶稣无讲，你若无亲像囡仔，你断断袂当进上帝国。啊，为什么上帝伊只甲伊讲无去亲像囡仔？你看这。你有感觉讲，这讲的，甲耶稣讲的、保罗讲的、甲耶稣讲的，敢是毋是有冲突？无啦。你也知影，保罗先生讲毋通去亲像囡仔，伊咧讲啥物？毋是信仰，毋是亲像囡仔呢？啊呐，容易哄骗，容易哄骗，容易改变，容易受影响。所以囡仔是无成熟，伫信仰顶悬无成熟，有这三项的特点。所以保罗先生，你劝勉以弗所教会，讲你的信仰毋通停留伫初信的阶段，毋通亲像囡仔共款。所以当咱对圣经无熟的时阵，咱对真理甲一知半解，咱要知咱毋知，安尼真可惜。特别迄当时的教会拄着啥物？我讲的多元的宗教，搁希腊的哲学，甲神秘宗教，甲偶像崇拜，遮济的挑战，拢对伫以弗所教会信徒来讲是真大的挑战。所以保罗先生讲，你若对信仰真理毋捌，你将伊互人误解、引带、引诱离开教会、离开上帝。所以咱知，对当时来讲，有一种异端，叫假教师，但以错误的教示，互因对信仰有错误的认知。到现今，你讲牧师啊，怎么到异端？有啊，即马异端是真济啊！你像讲韩国，统一教，日本的摄理教，迄拢是异端啊。咱台湾有啥物？耶和华见证人啊，搁有啥物？你伫路顶悬看两个外国啊，你骑脚车无？摩门教啊，咱伫咱遮附近就是间摩门教的教会，了解这拢是因咧解说圣经的时阵偏离圣经的主义，也是因过分去追求迄个超自然的生业，致到信徒伫信仰顶悬飘来飘去，无正确认捌圣经，无正确伫行为的实践。保罗先生讲，你安尼是真危险的代志。所以了解，面对现今咱的社会中间，咱嘛常常互咱的社会价值观影响，金钱的价值观、成功的定义的价值观来影响。咱看到，咱台湾无几年，去年也前年，真侪少年人互骗去柬埔寨创做诈骗集团的车手，也是迄个诈骗集团的迄个
甘骗的员工。啊，这人敢是互怪的，有的人真侪人是安那，是小贪。看报纸，看了本报纸，事少离家近，钱又多，请跟我联络。这人有人讲你要员工我要应征啦。安尼我的工课真简单，讲电话就能趁钱，而且薪水阁真悬。有人小贪，人台语讲小贪两家暗，有影，一个小贪병掠去倒，掠去柬埔寨关起来。用刑用拍，做无够业绩，用做虐待，所以了解咱看到，真侪时阵，咱若对信用的价值无真实的明白，咱容易互人看咧行，甚至咱互这异端引诱，咱佫唔知。所以美国宾州信义中的牧师叫提摩太凯勒。伊讲啥？伊用真侪气力，伫迄当时的多元的文化，为了信仰来辩解。伊批判迄个自我为意的宗派，还是做自我中心的迄个价值观呢？伊才甲因批评。伊强调，基督教信仰会当提供比社会主流价值更加清晰的公义甲毋盲。所以提摩太凯勒伊伫咧中间，伊讲，基督教信仰会当提供的比主流的社会价值更较有公义，更较互人毋盲。所以另外咱若无持守信仰的价值甲公义的道德标准，咱无法度伫即个黑暗的社会中间诚做一股清流。所以咱嘛无法度伫迄个黑暗的社会中间，为了耶稣基督做见证，世间人嘛无法度对咱的身躯顶看到毋盲甲拯救的信仰。所以咱每一个人行出的，毋是甲代表有冲教会尔，你行出的拢代表小基督。你的生命中间，你的行出拢就是小基督，就是引带人看见救恩的真要紧的角色。所以，甲你隔壁讲，你亲像小基督，你袂来，要成做人的毋盲。所以，了解，咱的确爱伫真理价值、伫公义价值、伫道德标准，拢啊比别人较悬，拢啊比别人较自我要求。若无安尼，咱真正无法度，互即个黑暗的世界中间看见救恩，看见见证，看见高道德的见证。阿们。以前，伫教会结婚有一个规矩，你毋知敢知无？伊教会要结婚，一定爱袂使有心，当然要洗礼，袂使有心。你若有心呢，牧师会当负责你伫教会行结婚典礼，因为这无好见证。等于你行伫上帝的头前，所以我伫新人院的时阵，我的导师刘锦昌牧师，你甲我教示，讲恁未来做牧师的，恁一定伫信仰的道德中间，爱要求恁的信徒爱行好见证。所以若有心的呢，要安怎？伊阁想要伫教会结婚。通常牧师拢会甲即对新人叫来面前，甲因讲：恁安尼做毋好，安尼做毋对，恁安为着恁的毋对，认为安尼毋对，先有福恩，即个毋对呢，来悔改，来认罪。你若愿意认罪，安尼牧师就会接纳你伫教会行结婚式。甚至安怎，我的教授甲讲。甚至连自杀的拢袂当伫教会举行，阁袂熟。另外这就是咱的基督徒道德信仰的价值观。当然，我做牧师献身做牧者，我曾经嘛捌互青年骗，
我捌问青年讲啊，恁交几档啊？哦，有人讲啊半档，有人讲1档，有人讲3档，不管几档，我最后佫问一个问题：你中间做囡仔有心无？我一摆捌互教会青年骗，无心，我拢无心，因为创图看袂出来。结果结婚礼拜煞，到还未10个月吼，香港传出一个消息，讲新娘这妈妈已经生囝，还是早产了，佮毋是咧，10个月满月出来，啊，原来我知影，这对少年的欺骗牧师，当然伊咧欺骗是因咱面对上帝的负责。另外这，我要讲的是啥物？咱基督徒的信仰的道德，比别人较悬，无咱真正无法度伫个黑暗的社会中间来见证基督。当然，伫教会要有真理，嘛要有需要听。我要举一个例，那教会内底有真理，总是无听，会含了啥物？会含了律法主义，遵守迄4个规定。信徒容易用迄规定，逐条甲你批判论断，伤害人。哦，送无遵守，送安怎违反？像法利赛人咧，专门定人的罪。总是咧，伝道兵讲，若教会内底有听无真理，会变做安怎？会变做无原则。就是啥？当你拄着你自己的，拄着你较好的会友，拄着啥物人啊？你的信仰会转弯啊，袂起守伫真理价值。所以了解，当咱有听无真理，会造成啥物？无原则。牧者伫客讲台毋敢来指出信徒信仰的偏差，安尼信徒就无法度对牧者的体制中间得到悔改，这个纠正。所以特别，以这大环境的社会中间，容易教会啊，容易着这错误的行为来讨厌。所以，咱也知影，伫教会内底爱讲听，嘛爱讲啥物真理。有真理，该咱活出听，阿们。所以，以有所书第4章第10节讲。对着伊全心结合联络，就是对8节3节印，照特体概念运动，递到身体愈来愈长大，伫人来家己去做。伫信仰中间，咱爱伫真理中间徛伫在，徛伫稳，就是讲咱的信仰的根基爱起做伫真理顶端，阿们。所以，当一个人伊熟悉圣经，伊明白福音，伊对信仰有正确的信仰的观念，伊会亲像一丛树啊，迄根顶了足深，风热透都袂甲这丛树啊来吹倒。所以也意思讲，基督徒的生命，基督徒的信仰，伊的根基若定根伫真理内面，世界安怎改变？犹原伊伫这世界中间徛伫稳固。保罗是这，伊甲教会比如一个身体，基督是头。意思是啥物？教会中心毋是人，教会中心是耶稣基督。阿们。所以咱也知影，咱的教会中心是耶稣基督。阿们。所以家己隔壁讲，教会中心是耶稣基督，伊袂来。所以，咱每一个信徒是身体一部分。有人亲像目睭，有人亲像手，有人亲像脚。无共款的肢体，代表无共款的功能，无共款的恩赐，就是真要紧的，就是安怎互相协调，互相扶持，互相帮衬。阿们。咱进前无偌久伫林皇宫举办一个。同工勉励参会，其中一个节目就是听迄惠尼休斯顿的一首歌，听了某一个节奏爱讲道无？
毋知大家记得无？迄当时咱有一个同工叫我起去，听音乐讲歌。我甲伊讲吼，我起去时阵听迄首歌吼，逐个音哦，对我来讲拢共款啦。我咧不管急啊慢，我就甲讲话啊。尾啊，这同工讲，牧师我知影，你为什么要带何牧师？讲为什么？因为你对音乐袂晓吼，你也知。了解，虽然我袂晓音乐，只要我唱歌会走调，总是安那。咱以无共款的因素中间互相协调。伊有伊的因素，我有我的因素。伊用的一部分，甲我用的一部分拢无共款。总是咱伫共一基督中间互相弥补彼此的不足，阿免。所以，像保罗讲的，对伫伊结连，对伫伊全心结合联络，就是对百节三节印，只要逐体概念运动，直到身躯愈来愈壮大，伫人内家己去做。所以，了解，这咧甲因讲，成熟的教会，毋是少数人服侍济数人，济数人敢若伫边仔咧观看。成熟的教会是每一个人拢爱参与，每一个人拢爱服侍，每一个人拢爱彼此扶持，互相的配搭，这个教会才会健康。阿免。所以，了解，咱听到信用真理的道。亲像一粒种子落伫土里，但是迄个种子落伫土里，结果拢无共款。有的种子安那落伫路边，互鸟安那捅去、食去；有的种子落伫路边，互日头晒死；有的种子落伫刺皮内底，互迄刺皮地死。总是为互这种子会当发芽结籽，是啥物土？好土，了解。咱爱互咱的生命，互咱的信仰听理上的道，伫咱的生命内底，咱本身就真做好土。所以听道爱个行道，阿免。听道还要什么？行道。互你种子呢，落伫好土内底，会发芽、长大、成长，然后有果子，阿免。所以咱拢爱有一个使命感，就是你我生命中间，咱爱有好的结果子，阿免。韩国丰盛教会、丰盛长老教会的牧师金圣坤牧师，伊讲为了正确锻炼信仰生命，咱必须要知影咱家己欠过啥，咱漏啥，咱袂当做啥，咱应该练的修正。咱的信仰毋是盲目的。咱必须要为着咱家己信仰的部分来拄着挣扎甲痛苦，因为挣扎甲痛苦就是你伫你的软件中间蜕变、克服你的软件。当你克服你的软件，你就赢过啊，你就得胜啊，阿免。你的生命自然就会成长。所以成长带来互人啥物？成长带互人远情的快乐，不管是你的人命的成长，也是你小组人数的成长，也是你牧区的人数的增长，也是你教会的信主的人数增长，了解？成长是一个互人值得欢喜的事。你不论你是个人的生命，你小组、你牧区、你的教会，你若有成长，就是互人欢喜的生命。所以信仰袂当停留伫原地，袂当成做一婴仔共款。一直袂成长，但是你要成长一定爱安那？你要成长一定爱有目标，你一定爱为着你家己设定目标。比如讲，牧师啊，我今年设定目标就是新约读过一届。啊，牧师啊，我今年要成长目标就是新旧约读过一届。哦，拢真好。有目标，就是有一个动力，就一个方向。所以，咱的信仰。设定咱的目标，这个目标是下入上帝真理，这个目标是互咱会当发芽成长的，真做会成长的种子。当你的种子会落伫好土内底，你会哪？你会
加持济济，你会成做成长30倍、60倍、90倍、100倍的修成。阿门。所以你一定要为着你家己设定目标。咱常常伫读圣经，常常伫读聚会、祈祷，常常伫敬拜、服侍中间，咱的生命就自然愈来愈成长。你的生命会愈来愈成长，你会成做愈来愈成熟的基督徒。愿咱的教会成做一个真理中间成长的教会，伫厅中起做一个基督合一的群体。愿上帝帮助咱每一个人。互咱以今年的开始，咱设定咱个人的属灵的成长目标，互咱伫真理中间不断的长大成长，互咱满有基督的身量，成做永神一人的经历。阿门。咱三个阿头祈祷，是阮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伫这年头的开始，祝你帮助阮，互阮设定阮信仰的目标。主，互阮毋是亲像一直亲像婴仔共款，对信仰无明白，对信仰零零淡淡，对信仰无目标。主啊，你圣神互阮开力，享受阮能力，互阮会当行伫上帝你的心意中间。互阮无论个人的信仰，互阮无论是小组的人数，互阮无论是牧区的目标，还是教会，阮拢要设定阮属灵的目标，互阮随便阮家己，我靠圣神来成长，互阮成做你所欢喜、所重用的工人，来荣光你的名。愿主你赐阮祝福阮的教会，以及阮众人，阮同心以主面前祈祷，奉耶稣名求，阿门。咱即时来回应诗是193首，上帝所赐的活命的话，请会众起立来因转首。我
咱请王牧师。这是咱有缘徛的，咱为了咱的信仰，咱来祈祷，咱为了咱的信仰，会当伫今年2026年忠心，互咱愈来愈正这个诚实的基督徒，互咱活出属灵的果子，互咱小组的目标、信主的人数、牧区的目标，乃至到咱整个幼宗教会，咱得救的人数，咱来为这来祈祷。第二，咱为着咱国家来祈祷，求上帝祝福咱的国家。咱等者11点，咱台湾的棒球队要甲韩国来比赛，咱为着这来祈祷，为着咱国家的整体，无论经济、政治各方面，上帝赏赐祝福咱的国家。咱同心举起咱的双手，咱大声喊三声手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主啊，主啊，主啊！全上帝，我恳求你帮助阮，互阮这2026年，主你祝福阮，互阮听到上帝你的道，主你通过保罗先生伫有所书的回信中间，互阮知主，我要真做有一个有目标的信徒，主，阮无要亲像一个粗心的人共款，互阮的信仰不断来设定阮的目标，互阮信仰哪来了忠进，互阮的信仰哪来了成熟。亲像基督的生命同款，主，互阮哪来有一个听的心，有顺服的心，有这类是我个心信心的我个。主，互阮来成做主你所欢喜，主你也帮助阮，互阮的有宗教会，无论阮的个人的信仰的目标，互阮的小组的成长目标，阮牧区的成长目标，以及到整个有宗教会得救的洗礼目标。阮会当三甲为了这目标，互相大家来努力。阮同心一致，无分彼此的努力，互得救人伫这家己，互主你的教会不断成长，互小组的人数嘛不断成长，成长带出望，成长带出主你欢喜的心。愿上帝帮助我有一个努力的目标，愿你付大家目标来努力来祈祷，关心。得救的人伫你家己，主我的家庭拢翻转，生命得转化，主你祝福阮，阮等下11点，阮的台湾的棒球队要甲韩国棒球队伫日本东京要进行比赛，愿主你保守阮台湾的球员，会当伫这比赛中间赢得这胜利，互台湾伫这全球中间看见台湾这国家，主你祝福台湾国家，无论政治。无论经济，无论文书，无论医生，主你祝福阮，互阮台湾真做你所欢喜祝福的国家，互阮台湾真做你祝福的所在。主恳求你收祝，互阮台湾信主的人数伫你家己，真做蒙福国家，愿主你收到咱听阮祈祷，收阮听阮上帝，愿感谢你。过去2025年，你带领阮经过这档你的稳定教育我们。面对未来这档，主我们要空空着我，我们为着阮的属灵的生命来设定我的目标。我的信仰无要亲像粗心的人同款，无要亲像婴仔同款，无要亲像囡仔同款。我们中大胜利，我们为着阮的目标来付上代价。无论阮的个人的信仰，无论阮小组组的人数的成长，无论是牧区的小组的成长，还是阮整个有宗教的人数的成长，我拢用信心来交托你。愿主你神听阮祈祷，祝福阮，阮伫逐样的目标中间拢得到成长，咱得到主你所欢喜，互阮有宗教会所做的工，愿主你坚固，主你也祝福阮，祝福阮的国家，阮同心以主前。祈祷，奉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请坐，这是请这次来受奉献。
迄日来因奉献的诗。全能的上帝是阮的主，逐项好果完全的美，拢是由你创赐的。请你求你接纳你的百姓，对欢喜及感谢心所奉献伫你面头前的礼物，恳求你，互阮对安尼的奉献，阮本身做你的路用，来荣光你的圣名。我靠阮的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祝福裁遣，圣诗396首，今仔日要散会求主赐福。做得请王牧师。咱同心来领受对上帝说：我将你交伫上帝恩典、慈悲甲保护身手，完全你上帝白镜信上典，定年之名，直至时到永世大无尽。阿门。